五彩缤纷的外观像马卡龙一样很可爱，别小看它，可是能帮你揪出大魔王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你以为只是打鼾吗？不，它代表的是一整晚反复终止呼吸，身体正在慢性窒息，背后原因往往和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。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很重要，而且占的比例呢，我们统计起来大概有1/10左右的国人有这样子的困扰。但是最大的问题是我们其实不会知道，或是我们即使知道有打鼾，我们可能也不知道有呼吸中止症。国内约有215万人有睡眠问题，当中又以打鼾最为常见。经过多年医学研究成果指出，特定的鼾声是造成颈动脉粥状硬化的危险因子。及早进行监测管理，对于预防心血管疾病具有重要的临床意义。当我们不断的去摇颈动脉，或是对颈动脉发出一个能量的时候，我们颈动脉的内皮细胞就会受损。受损后，我们身体的一个反应就是我用胆固醇来弥补。那这些弥补起来，就会让我们的内壁越来越厚，越来越厚。所以血管内壁越来越厚的时候，我们就称为动脉粥状硬化。长期缺氧从心血管到神经系统一起遭受冲击，中风和高血压的风险最多增加3倍。同时，胰岛素会阻抗，糖尿病风险也暴增。晚上睡不好，注意力下降，3到5成的患者白天开始嗜睡，连带失智风险也增加。想要检测睡眠的问题，不但睡眠中心一床难求，带着感应器还睡不着，数据取得更不容易。因此，台湾居家睡眠监测第一品牌带来创新远距居家监测产品，透过声音这边的频率分析，然后知道鼾声的特性，然后可以给医师对于精准治疗的一个更详细、精确的一个判断的数值。简单的将贴片贴在左侧胸口，戴上血氧检测仪，同时分析心电、呼吸、血氧、体动等讯号，再搭配鼾声能量分析及云端远距追踪，帮助医师诊断打鼾、心律不整、失眠及睡眠呼吸中止。利用手机应用程式，睡眠数据及时回传，最快隔天就能取得报告，提升诊断效率。居家型测量，除了在做健康监测、治疗成效，那同时也在预防之后的并发症产生。睡眠权威李国熙医师也建议，如果有长期打鼾、白天嗜睡的情况，就建议及早检查，避免全身系统一起慢性缺氧。8大新闻综合报道。